你把玉佩交出来！你别拉着我呀！你松开松开！他要玉佩，你让自己过来拿。他自己怎么拿？你给我起开你！两回合不是刺客，为什么不放在刀妈妈手呢？你闭嘴！让开！你别动！你放闲的武器，谁敢伤了我家主子，我要了他的命！你谁啊你？ 这大坏蛋还没人敢这么跟我说话呢！再说了，他老拿这指着我，我怎么放下武器啊？你谁啊你？把玉佩交出来，我就放下武器。你给我起开！你把枪放下！你把玉佩交出来！你放下！交出来！这样，我给两位主持一个公道。你说，这位公子要的东西，在这位公子手里边，东西既然是你偷的，你理由还给人家。你呢，拿了东西之后呢，就把枪放下，把这位公子给放了。 你们两个又没什么深仇大恨的，干嘛刀兵相向呢？你说的好听，那他要是耍赖，不把枪放下怎么办？你把玉佩交给我，我绝不耍赖。好，这样，这位公子，你把玉佩给我伴当，我让伴当站远一点。你要去拿玉佩呢，就把枪放下去拿，你就可以走了，好不好？你起开，起开！哎呀！ 累死我了！你俩不会是一伙的吧？你俩才是一伙的。给你！哎呀，你慢点儿，你来！哎呀，你有毛病吧？有。 走狗！这位公子，你东西掉了。